生平第一次接触国标的郭庭筠，原本对于浪漫唯美的论法信心满满，但没想到第一堂课结束之后就对论法彻底改观了。一开始我想说啊，论法应该就是慢慢的，应该不会像斗牛像恰恰这么的累，没想到论法很多那种 hold 住的，有没有那种要老师说延伸然后要 hold 住然后下腰那些等等的动作，真的我每跳完一次我就爆汗，很累很累。困难的舞序不只让庭筠练得气喘吁吁，也让金桥老师每每练完都精疲力尽。我觉得老师，老师今天运动量很大。有高度的国标舞鞋对庭筠来说是个沉重的负担，疼痛的双脚导致他练习时常中断。今天是第一次穿到舞鞋跳舞，刚刚第一个感觉就是非常的痛。哇，好痛！等一下，我可以先脱掉吗？很痛。不合脚的国标舞鞋并没有因此打败庭筠，忍痛再度穿上舞鞋，拼命练习的他能否顺利完成这支舞呢？